俄军最新型的苏57隐身战机终于大规模下场参战，一次4架苏57的集群出动，立刻引发了外界关注，并且也取得了相当的战果。一起来详细了解。Hello， 各位老铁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我是虎妞。根据俄媒的报道，6月9号，俄罗斯空天军对基辅地区的军事目标进行精确打击。俄空天军首次出动了4架苏57多用途战机，通过编队参战的方式，对乌军的防御系统和军事工厂造成了严重的损失。而一直依靠西方情报机构提供信息的乌克兰防空系统却没有任何反应，大概率甚至根本不知道苏57参战。实际上，早在4月初，俄罗斯就已经派遣苏57加入战争。俄空天军高端战力首次下场参战。当时，俄空天军派遣了2架苏57，使用星式导弹打击了奥德萨地区的乌军目标。此后一段时间内便再无其动向。而最近这次的打击行动，俄军一次出动了4架苏57，可以说是俄罗斯空天军的极限了。因为俄罗斯空天军装备的苏57战机数量是极其有限的。据称，苏57除去原型机10架外，真正服役部队的量产机型只有4架。虽然最近俄罗斯空天军又接收了2架刚刚出产的苏57战机，但是实际上能够形成完整战力的只有4架苏57。现在俄军是已经把他们全部派往前线了。根据俄媒的详细报道，基辅附近的防空阵地和坦克维修工厂是苏57此次空袭的主要目标。据称，在基辅的坦克工厂得到了西方国家的设备支援，可以维护当前乌克兰军队装备的大量 T72主战坦克。对此，俄军使用苏57战机对其进行精确打击，以摧毁乌克兰的战争潜力。在打击行动中，苏57通过数据链链接进行导航和目标识别，这样1架苏57就可以为剩下3架提供情报支援。此次打击使用了先进的 KH-59MK2 空对地导弹。这款导弹是俄罗斯空天军装备的主力空射亚音速巡航导弹，威力巨大，射程超过290千米。这个射程可以说能够确保苏57机群在防区外发动精确打击行动，将基辅附近的坦克工厂和乌军的防空导弹阵地全部摧毁。也是这场战争中俄罗斯空军的隐形战机首次攻击敌方国家的首都目标。虎妞认为，俄空天军调集大量的苏57战机，实际上就是在测试苏57战机在乌克兰战场上的表现。这对于苏57来说是一个绝佳的机会。使用空中力量打击乌军的军事和工业目标，是俄军的主要战法。战争爆发到现在的3个多月，俄军战机对乌克兰的各大目标进行了1000多次的空袭行动，对乌克兰的地面部队、工业设施造成了毁灭性的打击。像一些乌克兰大型坦克工厂、航发工厂都被俄空天军炸成了残垣断壁，从根源上让乌克兰失去了制造重型武器的能力，使其军队只能依靠外国军援强行续命。而基辅的坦克维修工厂据说是在西方国家提供的设备下重建的，主要因为乌军的主战坦克如果得不到维护，将面临无法作战的问题，因此不得不重建工厂。但是考虑到俄军空天军掌握了制空权，乌军将部分防空导弹部署在坦克工厂周围，以为这样可以确保万事无忧，但是还是遭到了俄空天军隐形机的打击，被直接一波带走。苏57这次集群空袭可谓创下纪录，这是全球首次出动先进的5代机机群对抗敌军的防空系统。俄媒表示，作为隐形战机的苏57雷达反射面积非常小，采用了先进的气动布局和隐身级涂层，使其具有强大的隐身能力。而正是由于苏57的隐身能力，所以俄军才敢让其进行穿透式打击。这也就说明俄罗斯对于自家的隐形战机非常的自信。但是美媒却表示，俄媒的观点存在问题。由于基辅距离俄罗斯边境最近在200千米以内，苏57战机搭载的导弹射程达290千米，那么俄罗斯空天军完全可以在其领空内向基辅发射导弹打击目标，这无法体现苏57处在战场上空时的真实战力发挥如何。可见外界对于苏57的争议还是挺大的。苏57真正致命的问题在于缺乏隐身能力，
在雷达舱、座舱盖和进气道的隐形设计上，和中美的隐形机有非常大的差距。这也就意味着，在最大散射源部分的处理上，苏57有不少问题。美媒根据苏57的 RCS 模型计算得出的结论为，苏57的隐身能力和真正的隐形机还是有不小的差距。面对中美的隐形机，完全没有生存能力。当然，对于其他的常规战机，苏57还是拥有不少优势的。在乌克兰战场上，对于只有苏27的乌克兰，自然是碾压的。